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千里。这次我要跟大家介绍结核病。以下的画面呢，大概你也看过，戏剧里的角色疯狂咳嗽，在发现手帕上有血，然后呢就被确诊肺痨了。而肺痨呢就是结核病。说到咳血啊，真的很容易就会联想到结核病了。其实呢，结核病是一种传染力很高的疾病啦，这是因为它是由一种叫结核杆菌所引起的疾病啦。这种细菌呢比正常细菌更小了，这小小的身躯呢让它能够在空气中漂浮，这代表了它可以通过空气传染，所以呢身体的基本防御系统，也就是咳嗽，对它是没什么效果的。而且呢它可以抵挡住身体的进阶防御系统，也就是巨噬细胞的攻击啦，甚至呢可以在巨噬细胞里生存哦。由此可见呢，入侵身体对于结核杆菌来说呢，根本就是易如反掌嘛。而且呢，因为它们很喜欢氧气嘛，所以呢，肺脏就是它们最爱去的地方啦。不过有一点很特别的是呢，其实并没有多少研究能够指出它的毒性啦。很奇妙，对吧？一种基本上没有毒的细菌呢，居然能够杀死那么多的人，这是为什么呢？这就要从它入侵身体开始说起啦。结核杆菌被身体吸入，再进入肺脏，如入无人之境啊。然后呢，它在肺气泡里基本上就会被巨噬细胞吞掉了。之后呢，巨噬细胞呢就会尝试消化掉结核杆菌，但却发现根本消化不了啊。这会让巨噬细胞大吃一惊啦，然后通报身体说发现了一种它自己杀不死的入侵者啊。结果呢，免疫防御系统呢就会包围受影响区域，并大开杀戒了，导致区域里的细胞呢大量的死亡。在肺脏的 X 光片上就会看见一个个的核，这就是身体第一次遇上结核杆菌的情况啦。不过呢，因为结核本身代表了身体成功停止了结核杆菌在体内的繁殖嘛，所以呢，这种结核病状呢通常都是很轻微啦。就像普通的感冒一样，而且呢会自行痊愈了。但是因为那些核呢是不会消失的，所以呢这群人就永远成为了结核杆菌的带菌者。幸运的是，这类带菌者呢通常是没有传染力的。不过呢，当患者年纪变大了，或者是免疫系统变弱了，那问题呢就会变得非常的严重。核里的结核杆菌呢就会冲破防线，在肺脏里到处繁殖啦，然后呢，身体就会不断的攻击结核杆菌，形成更多的小小的核。这时候呢，患者就会有非常严重的症状啦，包括疯狂咳嗽、咳血，而且呢，传染力特强。到后来呢，结核杆菌不但在肺脏里繁殖，更会在心脏、肾脏、大脑之内的地方繁殖。身体各处呢，因而都会被免疫系统破坏啦，形成各种的并发症，例如心膜炎、内分泌失调、昏迷等等。讲到这边呢，也不难发现了吧？其实结核杆菌从头到尾呢，就只是在繁殖而已啦。真正攻击身体的是对结核杆菌很敏感的免疫系统。或许说结核病是一种过敏反应也不为过啊，只是这种过敏有点致命。或许也是无可避免的啊。差不多了，希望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。如果还有其他你想知道的关于身体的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提出哦。